走，我们回家去，走了。不要玩了啦，走了。节目组每次都在这挖坑，哎，你最爱待定的呀。好，待定。你要把我的路给封死了，你明白吗？对啊，你最爱待定的人，待定。哎，这就是街舞第二季，节目组的不靠谱，第一个坑，出现了。第二件事情就是我们今天每条街道的考核毛巾数量不等，已经不是25条了，是吧？我们将根据队长考核人数分配毛巾数量。刚刚大秀选择人数最多的有26条毛巾，第二名24条毛巾，第三名23条毛巾，第四名22条毛巾。我的天哪！95条，哎，对了，有人说了，还没到100条，95条，怎么搞？少毛巾，怎么搞？怎么搞？怎么搞？我们后面再说。那时候我就认定了，导演组一定是挖坑让我们跳。接下来要为大家揭晓的是。每个队长到底拥有多少条毛巾呢？他们现在每人面前都有一个箱子，箱子里面放着他们的海选毛巾。我们开始数毛巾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慢一点，第四条，第五条，第六条，第七条，第九条。14、15、16、18，快没了。其实一条一条毛巾的这样拿出来的时候，在那个时候会觉得我的票数应该不会太低。挑毛巾的时候，突然觉得哎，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会不会是最少的那一个？21、22、22。1、2、3，23。23。此时千玺已经没有了。千玺22条海选毛巾，你发现自己是22条，你会觉得这个数字跟你预期的有什么差别吗？因为上一集也是最少的嘛，这一集就还好，可能看到各种大神都在这儿，然后就不敢来了。第24条，第24条。23，1、2、3，24。罗志祥队长23条海选毛巾。OK， 我来补个打脸。不是我，25条。25条，韩庚队长24条海选毛巾。哦，他26。26条。结果大家一目了然了，罗志祥队长考核人数。104人获得23条海选毛巾，韩庚队长考核人数107人获得24条海选毛巾。哎，别等会儿，他多少人？104。我多少？107。
100年轻人到我的这条街，对吗？对。那不是越多的才会有越多的毛巾？你比我多呀，你是比他多一条。你孙红雷啊，是不是？你这么笨啊！Come on， 哎，你比我多。对，你比他多。哦，罗志强。好，知道知道知道了。吴建豪队长考核人数118人，哎呦，获得26条海选毛巾。看来大家还是很喜欢流星花园哦。流星花园，哎，刚刚我们是个 F 四，哎，是吧？陪你去看流星雨落在这地球上，笑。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。最后，我们易烊千玺队长考核人数78人。获得22条海选毛巾，平均3.55人争夺一条毛巾，相对来讲压力最小。好，请队长们收拾好自己的毛巾，去往自己的街道进行考核。劳动最光荣啊！那傻子就才会这样子拿起来的，笨蛋。没路过极限，你是不是？小猪，输的要有你知道风度好不好？风度是。哎，傻子才会那样子好不好？哇哇！还是我陪你。哎，等一下，这节目组有工作人员对不对？没有。哇，经费这么紧张啊！劳动最光荣，劳动最光荣。一会儿见。我就说嘛，剧组不靠谱。就我这句话，真的又验证了剧组不靠谱。有请易烊千玺队长。咱今天就速战速决，啊，咱这儿人也不算特别多，然后你让我看到我想要的点，你就直接过，咱也没有待定了，啊，就直接速战速决。直接入主题，这次千玺选的方式肯定跟上一次不一样。所有拿了毛巾的选手，上来一下。哦，哇！你今年还会像去年一样纠结吗？就再决绝一点吧，再果断一点，就看谁之后能更适合我的战队一些，而不是说你厉害我就可能会放你进来。第一个谁来啊？第一个谁先上？哇，第一个跳真的要鼓足很大勇气。惊喜，就不太知道他为什么会来选我。啊，我是冯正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牙。冯哥绝对是夺冠热门。然后 QD 他也是裁判，也是在判我们输赢的这种。冯老师是我前辈，对，我因为我最早开始跳 popping 的。阿牙老师为中国 locking 就是做了很多事情。China winner of Just Dance 2010 in locking， 他是首位中国人在 Just Dance 总决赛上面拿 locking 冠军的。老师好，我们是吹拉弹唱组合，吹拉弹唱组合，我们一共三个人。老师，还有对，谁啊？